好久没来这边了，这边还有几个坑没测过，今天过来盘干它。这还有一个坟墓，就在这个坟墓下面。哦，怎么草长这么长，这么茂密？操！哦呦，我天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这个坑从我这边到大表那边就是个21-2米，现在开搞。今天温度比较高哈，这个坑不知道下面的鱼会有多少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个里面有个大条，不知道什么。哇，还有老婆鱼这个坑。老婆也很久没做过了啊。就这里面。这个有1斤多。我操！先把这只螃蟹拿出来，好久没遇到螃蟹了。跑去那边，有一条挺大的，不知道是乌贼还是什么，窜到那边去了。那边有相通的，先抓着。那看到没有？哦，对，19公嘛。哦，那。妈的，这里能搞的。哇，这里好大。那乌头，这条也是乌头。这2条乌头不值钱，晚上可以，也算大鱼了。晚上可以拿回去加餐了。哦，还有鳗鱼。哇，又是这种像海蛇一样的这种，你看，这种花鳗，那你直接拿过来。哦哟，这是石头蟹最近抓的比较大的一只。刚才有一条窜到那边去的那一条，已经把它找出来了。就在哇，鲨鱼，还以为是什么窜过来，鲨鱼和一只螃蟹。还有一条19公，捞上面，尖角鲨，不大。不过上次鲨鱼煮的还蛮好吃的。不要，这条太小了。能不能不要整小的吃啊？它吃货的。每次吃的最多的也是你。哎，还有一只螃蟹呢。刚才那一条，刚才窜过来就是鲨鱼吗？不知道是不是？这是不肯定。这个摸不到啊，这个缝里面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你们在这挖海蛎是吧？哎呦，好厉害呀！它在上面，挖去自己吃吗？涨潮了！不要，太小了，妈妈，我去长大。这个也太小了啊！你喜欢吃，但我就不要了。不要，这个处理太麻烦了。我朋友也不要了，注意。好了，今天有碰到一条桂鱼，2条桂鱼哦。
大鱼、大骨头，还有一窝19公，几只螃蟹。今天19公也很漂亮。差不多，走了，上船回家去。小心哦，你别踢着就把手给踢了，就一手。头拉不行了，得换开机。这什么菜？这个墨菜，这个用来做酸菜鱼吗？等下直接那个烫一下，直接凉拌。可以吃了，端走了。端过来。烫啊。